就是因为他看到了这个年轻人永远想要寻求最好结果的天真，他才想起所谓的责任并不代表要把一切做到最绝。另一方面，也是向当年牺牲自己来挡刀的 Harry 报救命之恩。天哪，我可以一直犹如小迷弟一般谈论这部电影，但是等到时候出蓝光再说。我相信所有人都对他抱着极高期待，但是这期待却还是被大大超越。也许终究只有蜘蛛人之父 Stanley 的名言才能真正形容这部电影。现在这点画面上连接看到这部电影精彩的片尾彩蛋，以及更了解前几代蜘蛛人的心路历程。我是超理工，我们下部影片见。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40公里。Boarding fame, for anyone who knows about that famous skate spot on the south bank of London, there's a
set of seven steps, and I once kickflipped that set of seven when I was 15 years old. And then I broke my wrist dropping for the first time on a vert ramp. Does Andrew Garfield like lasagna? I get the reference, and I don't appreciate it. No, I love Garfield. I used to love reading Garfield comics, and I do love lasagna, but it's not related to the cat. But, you know, having that as a reference is good, because sometimes when people ask what my name is for a reservation for a restaurant or something, and I have an accent that's British, and when I'm in America, a lot of the time people are like, huh? And I'm like, oh, Garfield, like the cat. And they're like, oh, like the cat, cute. And I'm like, yeah, it is cute. Why, Andrew Garfield? Don't ask me that, because I will talk for hours, and I will fall into an existential funk, and I will find my way through it, and I will realize the meaning of life, but I won't be able to express it, and it will be a whole waste of time for you, but not for me. So I don't want to subject you to that. Where is Andrew Garfield? I'm searching. I'm always searching. I'm always trying to figure that out. What is Andrew Garfield? What is he? What is Andrew Garfield's phone number? Wait, I want to follow that bad grammar. I put an apostrophe S there. What is Andrew Garfield's phone number? Garfield organ movie. It sounds like the title of like my sex tape or something. It's like a bad translation of like what my sex tape would be called. It's been translated from like another language and it's like been printed on a t-shirt. Andrew Garfield organ movie. I think you're referencing Never Let Me Go, which is not a sex tape. I'm far from it. Just switching streams here. It's just an amazing story, and I would love for you guys to watch the film. Andrew Garfield on neck. It's true. I'm not going to debate that. It's a reality. I notice it every day. I look in the mirror and I'm like, ah, oh, there you are, you long neck bastard. Andrew Garfield Justin Timberlake impression. I did that on SNL. I don't know if he enjoyed it. I wish I could be Justin when I was a kid. I wanted to be able to dance and sing like him. And he brought sexy back. That is no mean feat for one person to do. I love Justin. I loved working with him in The Social Network. And, you know, I had to kind of keep my cool because, you know, I am such a fan. He was so supportive of me during all that filming. He was just such a supportive dude. Like, especially during that laptop smashing scene, he came up to me afterwards and I won't say what he said to me, but he was just so lovely. And it was like, I'm going to remember this moment. I'm talking about it now. I'm going to remember this moment forever because you're someone who I so admire as an artist. And like the fact that like I grew up listening to your music and now you're telling me I did a good job on something. It's like, damn, that's really special. Those are the special moments that I hope I never take for granted. Andrew Garfield, Ryan Reynolds. Oh, I think this is a reference to the kiss. Golden Globes kiss. This is a really fun moment. I said to him, if you win, kiss me instead of Blake, your wife, because Blake was on the other side. He was like, amazing, let's do it. And then he was like, what if, even if I don't win? I'm like, yeah, let's just kiss. So yeah, that was fun. It was nice to do it. I liked it. Yes, he did get lost in my eyes. I felt it. And then I realized that what we had done was a mistake, because for me it was just a prank, like a fun thing. But obviously, you know, this has happened to me before where people catch feelings and I don't. How tall is Andrew Garfield's feet? It's a size 10. How to get Andrew Garfield hair? Propecia. I'm just kidding. How did Andrew Garfield became famous? I don't believe I am famous. How old was Andrew Garfield in Doctor Who? Young, a little whippersnapper. 22, 23. How long was Andrew Garfield president? Says John Garfield. John Garfield? No, who was the president? James Garfield. John Garfield was a great actor. James Garfield. I was never president. What did Andrew Garfield win a Tony for? Angels in America. I played the character Prior Walter in the masterpiece that is Angels in America by Tony Kushner. Does Andrew Garfield do his own stunts when they allow me? Now that I'm a bit older and my knees are a bit creaky, it's a tricky thing. But yeah, I love it. Especially with the Spider-Man stuff, I loved it. It was one of my favorite part of that. I used to be a gymnast when I was a kid, and it was like part of what made me love the character so much. And yeah, it's so fun, so fun. How many Andrew Garfield movies are there? I have no idea. Not many. I haven't made many movies comparatively to other people because I'm a picky son of a gun. I'm either called to a film or I'm not. And Tick, Tick, Boom is one of those rare ones where I feel very, very called to it. Andrew Garfield, Lin-Manuel Miranda, Tick, Tick, Boom's in theaters now. Netflix soon too. Have a good time with it. I think you will. I'm gonna go now contemplate why Andrew Garfield. Thanks so much, Wyatt. No, thanks so much, Wyatt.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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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这谁呀？这不是失踪已久的王老五吗？终于又来登刀了。别看小伙年轻，刀龄可是不短呐。就是这身材嘛，没练起来呀。下一个上场的光头是高老调，本职是个高级工程师，玩刀不过是副业。牛逼！赢的，坐等打脸啊！第
三个上场的是郭老二，小名糊涂胖，他来断刀是因为穷，买不起不如断一把，没想到断的更烧钱。最后上场的是力大刚，看他的体型，很多朋友都能猜到，没错，他之前是当兵的。他来参加节目就是想赢一万大刀子，然后捐给退伍的军人，这咋还打上感情牌呢？看看今天的四位选手，三个秃头一个长发，这是把仨人的头发长到一个人的脑瓜子上去了。熟悉的三位评委暴躁尼尔森、大贝克和狗哥，找到熟悉的那味儿了吧？就是不知道主持人咋换成了小胡子，别说还挺帅。话说回来，比赛一共分为三轮，每轮淘汰一人，最后获得胜利的将会获得一万大刀子。选手们的面前摆放了两捆钢材，一捆是1095高碳钢，另一捆是石魂二零钢材。对刀来说，1095是十分标准的碳钢，性能良好而且成本低。选手们今天将使用的钢材打造一把大马士革刀，显示器上就是他们今天要锻造的刀具模型。每个人有20秒的时间进行观察，随后关闭显示器。选手们根据记忆中的形状开始进行锻造，可以看到本次锻造刀具的特点：前宽后窄，刀背有锯齿。选手依次记忆完成后，开始进行锻造。完成后将由评委进行砍击钢管和切割水管，根据刀的强度和耐用性。第一轮比赛3小时设计开始，首先要根据记忆画出刀的轮廓。王老五先进行焊接，然后开始锻造。这个只有19岁的小伙已经有5年的锻刀经验了。力大刚首先打磨钢材，然后堆叠焊接，再进行锻造。烧软后开始打磨出形状，进行的有条不紊啊，是个老油条了。郭老二的胡子从8年级就开始留，磨了这么多年的刀，淬火的时候就没出现过意外。力大刚一看别人的进度，他要赶超啊，还要做一个扭曲造型。锻刀现在内卷这么严重了吗？都开始自觉增加难度了。郭老二的钢坯太多，这让他在锻刀时花费了太多时间，所以他决定切掉多余的部分。王老五的进度很快，已经锻造出了刀的基本外形，可以看出还原度还是不错的，但是在细节部分稍微有些货不对板啊。高老高也完成了刀型，开始进行打磨。突然他发现他的刀前方有测速照相，这老小子开始慌了，只能将裂缝处进行焊接来增加强度。还剩下最后30分钟，王老五最先开始淬火。虽说他是全场最年轻的选手，但锻造手法非常老道。郭老二的刀弯曲处处理的不是很好，但也进行到了淬火环节。这时他突然想到，他的刀背没有锯齿，只得抓紧用打磨机进行打磨。高老高也是在淬火完成后才想到刀背没有锯齿，这一个两个的都合计啥呢？这么明显的刀背特征都能忘？进行最后的打磨，时间到，第一轮比赛结束，究竟会是哪位选手会止步第一轮呢？熟悉的锻刀大赛，熟悉的狗哥耍刀，本期第一轮比赛已经结束，四位选手的刀也基本成型，就看哪位完成度最差，率先离场。第一个展示的是王老五的刀，外形完整没有裂缝，比要求的少了刀背的锯齿，但整体不错。第二个是高老彪，外形做得很好，在其他方面也进行了改进，总的来说还可以。下一个是郭老二的刀，他的刀型还原度较差，刀身的弧度处理得不够好，其他都还可以。最后是力大刚的作品，他的刀翘曲严重，刀型还原度也不算高，其他没啥大问题。经过讨论呢，最后淘汰的是力大刚，大贝克也解释了刀子的缺点。总之就是再接再厉吧，本期是无缘给他的队友捐钱了。第二轮比赛同样是考验选手们的记忆力，主持人旁边是4块板子，有2块显示颜色，2块显示图案，选手们要在30秒内记住这些，并在第二轮加入到手柄的设计中，同时还要修改刀片的瑕疵。比赛结束后进行硬度和锋利度的测试。第二轮比赛共计2个小时，王老五最先在板子上画好图案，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再加入环氧树脂固定之后，便开始对刀片进行打磨。郭老二在打磨孔洞这步遇到了困难，可能是刀跟材质过硬，也可能是钻头不够尖，钻孔时很困难，浪费了很长时间。高老高这时也出现了麻烦，他用来固定刀柄和刀根的马赛克别针做得太短了，但时间紧急，已经没有时间再做一个，只能放弃。王老五也完成了他的刀片修改，就是咱那刀柄的颜色是不是选错了？我记得是红色呀，怎么到他这变成橙色了？不管那些了，修整好刀柄的形状，连接在刀根上，开始打磨。到这儿，王老五也是遥遥领先了。最后15分钟，郭老二抓着刀柄开始进行打磨，他不仅要调整好刀柄的形状，还要进行打磨刀片，以便应对接下来的测试。时间到，第二轮结束，来到了实测环节，斩铜管。这一关是测试刀身的硬度，第一个上场的是王老五的刀，由暴力尼尔森进行测试。
伤，手感不错，外形完美，整体表现很优秀啊。接下来轮到高老彪的作品，这么大的体格子，胆儿可挺小。测试呢，尼尔森就发现了问题，这是啥刀柄啊？比刀尖还锋利，用皮革测试一下子，一划一道印儿啊，这要是手还了得，所以没有任何悬念，第二关锋利度都不用试了，郭老二直接被淘汰，最后还剩下王老五和高老彪进行最后的比拼，到底谁能抱走10000大刀呢？一块红布盖着最后一轮要锻造的武器，这是本期选手的终极目标象牙剑，由来就要追溯到朗朗俄够了，强壮的大象被使用到战争当中，象牙剑直接连接在大象的牙齿上，双刃刀片在战争中可以造成极大的杀伤力和大规模的破坏，这可是个战争利器啊！锻造要求满足火焰刀的外形，至少有两个刀锋，刀片长度在40到43厘米之间，并且在底座处要有机械夹具，以便可以固定在象牙上。一共4天时间，回家锻造，最后通过测试者获得胜利。第一天，高老彪开始锻造刀片，要确定好刀的宽度，敲敲打打，哎，裂缝了，只得使用老办法了，把裂缝焊接处理。然后打磨，但愿不影响刀的完整和硬度。到了王老五家，这过得好像不是一个季节呢。外面两米厚的雪，他就穿个短袖。他也是第一天锻造好刀片，比论好形状，差不多上铁锤。回到高老彪这儿，刀片的裂缝已经完全修补好，整体看起来非常的不错啊。第二天，王老五已经开始焊接底座，他这刀片看着是真漂亮。焊上底座，俩物件完美融为一体。高老彪同样焊接了底座，只不过这在颜值上可能差了一点。不过咱也不是比这玩意儿的，结实锋利才是硬道理。到了第四天，进行最后的打磨。王老五真就是吃这碗饭的，不仅外观漂亮，刀片也足够锋利。任务完成，回到比赛现场，狗哥已经跃跃欲试，名场面要来了。将选手锻造的象牙剑安装在铁管上，对假人进行攻击。第一个上场的是王老五。到年底了。
友圈也是发生了许许多多的事件。那前阵子我在我的粉专做了一个2021台湾棒球圈十大事件的调查，感谢大家帮忙填写问卷。今天我们会先公布前十名，然后再补充一些虽然没有提进前十名，但是我觉得也蛮有趣的事件。首先第十名，超级羊头泰迪加盟兄弟。泰迪是统一狮2020年季中找来的羊头，当时他年纪才26岁，前一年在3A的成绩也很好，如果不是疫情的关系，他可能也不会出现在中华职棒。泰迪来到中职之后，不止帮统一拿下了2021年的总冠军，到了今年球季，可能是因为前方高架路段有测速照相，他的成绩再进化，先发了8场比赛，防御率是鬼神般的 1.18， 比布雷克跟德保拉都还要更屠杀。不过后来因为中职停赛，泰迪也就自行离队去打奥运了。到了11月，有传出许多的韩职球队在接触他，然后中信兄弟也想要把他签下来，因为中信就是最不会打泰迪的球队。最后在12月3号，中信兄弟正式宣布签下泰迪，他将会跟德保拉组成最可怕的左右护法。第九名，传奇球星王光辉辞世。未来的王光辉是中华职棒历史上非常重要的一个球员，他不只是兄弟象的创队元老，也是球队的第四棒。从职棒元年开始，他连续12年被票选为明星赛的先发球员，后来这个记录才被恰恰彭志敏给超越。他还是中职史上第三个达成生涯签约的球员，实力跟人气兼具。另外，他也是现在中信兄弟当家三垒手王威成的父亲。只是很可惜，他在今年的8月30号因为肝癌病逝了，享年56岁，这让许多的球迷都很难过。前方有测速照相，外大咖包办选秀第一轮。由于这两年疫情的关系，有许多旅外球员选择回到台湾，包含了日职一军的陈冠宇，只差一步就站上大联盟的江绍庆，阪神虎二军的吕彦清，在大联盟出赛过的胡志伟和郑仁和，以及捕手炮吉利吉道巩冠，这些旅外球星的回归让今年的选秀会变得很有趣。最后5支球队在第一轮都选择了旅外球员，其中只有郑仁和意外落马掉到了第3轮，不过后来他也用表现证明了他有第一轮的实力。而中信选择吕彦清，一开始有点不被看好，但是最后反而在台湾大赛拿下了关键的胜利。第7名，杨家伟酒驾。去年球季，同一支的球员郭富林才发生过酒驾事件，最后球团把他留了下来，没有将他开除。但是酒驾已经对他个人以及球队的形象造成重伤。结果在今年的10月4号，同一支的球员杨家伟也发生酒驾事件，而且这次更严重。他不止酒驾，而且还有肇事。当时杨家伟粉丝团的小编马上发了一篇澄清文，说根据侧面得知，被抓的不是杨家伟本人。但是后来新闻出现了杨家伟被铐上手铐的画面，粉丝团也就火速的把澄清文删掉了。那也就在同一天，统一狮迅速的宣布把杨家伟开除，这位曾经的 U18 国家队队长职棒生涯就此告终。第6名，林志胜追平张泰山全垒打纪录。林志胜今年在一军的成绩不太理想，出赛机会也很不稳定，在9月底之后就被下放2军。后来他在2军持续缴出超火烫的打击数据，到了球季的尾声，他终于被叫回1军，并且在球季的最后2场比赛敲出了2支全垒打，一支是赛线全垒打，一支则是满贯炮。这支满贯炮也是林志胜职棒生涯的第289轰，追平了张泰山的纪录，成为中职史上的全垒打王。未来他每敲出1轰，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球迷们也都很期待可以看到他达成300轰的里程碑。在进入球迷之前呢，借我一点点的工商服务时间。我不知道大家今天是几点看我这次影片，那如果你是宵夜时段看的话，一路引举发一些产品给我，帮我把宵夜的问题给完美解决了。他们的产品是真空包装，冷冻可以保存60天，冷藏可以保存7天，最方便的就是只要退冰就能吃，完全就是懒人救星。我通常就是拆个1-2包放保鲜盒并冰箱，然后嘴馋的时候就打开来吃个1-2块，吃个1-2块之后，剩下再把它冰回冰箱就好，因为没有一次要吃完一份的压力，自然就不会吃的太多。这样的宵夜吃起来比较没有罪恶感，也相对的便宜很多。对我来说，应该可以算是省时、省钱、省热量。那口味的部分，我觉得一定会有个人喜好的差异啊。但是这间我真的很喜欢，它卤的不会很死咸，但是香味又很浓郁，吃起来不会觉得负担很重。那它的品项也很多，我到现在还没有吃完全部的商品，
吃到目前我最喜欢的是这个焦糖鸟蛋啊，然后这个花生，另外像是片干还有杏鲍菇，我都觉得很不错，吃起来很爽脆。有一些呢，在影片拍摄之前就忍不住被我吃完了。那大家如果也想要买来试试看，那我们就在12月26日之前，就从今天开始啊，到12月26日，我们来弄一个团购，有超级优惠的团购价，例如原价1730的多种商品组合包，团购价只要1170，算下来是67折，这个优惠超级有诚意的吧？那你如果不想买配好的组合包，想要自己挑喜欢的品项，一样也享有团购优惠价，怎么买都很划算。想购买的话，待会记得点影片说明栏的团购链接，赶快上去挑选想吃的卤味吧。好了，工商时间结束，我们继续回到今天的主题。第五名，徐若曦惊人的初登板。魏全龙的年轻投手徐若曦，在今年3月20日面对中信兄弟的比赛，生涯初登板，在教练团的刻意保护之下，他只投了3.2局，用了62颗球就提前退场。可是这场比赛，他抓到的11个数据数，全部都是用3振所拿下的。这个惊人的表现，不止让当天收看这场比赛的球迷为之疯狂，那几天的棒球新闻几乎都被徐若曦洗版。他那颗紫叉变速球也引起相当多的讨论，甚至连国外的媒体都注意到了徐若曦。徐若曦还很年轻，球速条件也相当好，只是由于他非常丰富的伤病史，球团对他非常的保护。如果未来他能够健康的投下去，也许还有旅外的可能性。第四名，红一中布鲁斯内斗。富邦的外籍投手教练布鲁斯在球季中被拉上一军，然后到了10月17日，总教练洪一中在赛后说，羊头优马因为投手犯规送分，投手教练布鲁斯要检讨。布鲁斯后来有在 IG 上面做出回应，问说悍将今年有发生过几次的投手犯规，让人觉得这两个人怎么好像有一点隔空交火的感觉，但是因为没有更多的事情发生，大家也就没有特别的在意了。一直到了11月14日，富邦在比赛中突然休息室空无一人。根据一些报道，当天是洪一中跟布鲁斯在投手调度上爆发争吵，因为吵得太凶了，所以休息室的人也都跟进了里面的更衣室。隔天富邦就发布了回应，说投手教练布鲁斯将要回到美国跟他的太太团聚。其实教练团自己会发生冲突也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不光是本土跟外籍教练啊，你就算是都本土的教练也是会发生一些冲突，只是要闹到这么大的还真的非常少见，因此在球迷之间的讨论度还蛮高的。那阵子明明就是下半季争冠的关键时刻，但是比起谁拿冠军，大家对于富邦的八卦还更感兴趣。第三名，漫长的2021年赛季。今年中华职棒虽然在3月6日顺利开打，但是只进行到5月中，就因为台湾的疫情爆发，导致整个中华职棒直接停赛，当时连上半季都还没有打完。经过了接近2个月的停赛，在7月13日才又恢复开打，但是中职并没有因为这2个月的停赛而决定要缩短赛程，他们还是要打好打满，因此今年的例行赛一路打到了11月21日，总冠军战甚至还打到了12月。也因为今年的赛季打得特别晚，那为了避免球员休息不够导致明年受伤的情况不断发生，因此明年球季预计也会比较晚开打。第二名，富邦的人事大地震。经过11月14日的布鲁斯洪一中内斗之后，因为布鲁斯随后离队了，本来以为洪一中会继续掌权，毕竟他之前跟富邦签的是3年的合约，明年还剩1年。结果在12月7日，富邦出面证实，总教练洪一中跟富邦请辞了总教练的职务。虽然说战绩不佳，不能都推给总教练啊，但是富邦这2个球季也确实没有打进季后赛，洪一中的请辞多少也跟战绩不佳有关。而富邦的新任总教练，最后确定由去年中信兄弟的总教练邱长龙接手。除了总教练之外，他们的领队也改由林华伟接手。接下来也预期还会有一些人事异动。之前是有传说几个中信的教练团有可能会被挖角过去，这个我们就再锁定一下最近的新闻吧。最后来公布第一名呢，在这次大家填写的问卷里面，有超过一半的人都有填写这个答案，是遥遥领先的第一名，那就是中信兄弟终于终结他们的7年6亚。在台湾大赛上以4-0横扫统一狮，夺下了今年的总冠军。其实中信兄弟最近几年都是一支非常有竞争力的球队，球团也砸了非常多钱在各项的软体设施上面。虽然说大家喜欢开中信一直拿亚军的玩笑，但确实也是他们够强才能够一直打进总冠军战。还好今年的台湾大赛
中心在打线集体全垒打大爆发的情况下，总算抢下了冠军。之前总是被说软手沾的詹子贤也总算洗白，拿下了今年台湾大赛的 MVP。明年在德保拉跟泰迪左右护法的把关之下，很有机会再抢下一座总冠军。那么以上就是这次票选的前十名啦。最后我再补充几个，可能因为发生的时间点比较早，所以投票的时候很多人忽略的有趣事件，比如说第十四名的 Eleven 转播马赛克事件，第十五名的台南球场打到一半停电，第二十二名的赖鸿成吹粉，以及第二十四名的比赛结束新庄高中获胜。可能有些观众忘记了，这个事件就是一场乙组的学生棒球比赛，然后因为捕手没有挡好球，让主审直接暴气摔面罩，然后把比赛给没收的事件。这位主审失控的举动，甚至让捕手赛后萌生了不再打棒球的念头。这确实也是今年一个非常特别，甚至可以说是离谱的事件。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再提醒一下，想要团购唐记卤味的朋友，记得赶快从影片说明栏的团购链接选购哦。我们下次见，拜拜。比赛精华，没错。第一棒陈杰宪，来，第二棒林敬凯，没用了。第三棒林俊翰，帽子掉了。第三棒林俊翰，左打哦。第六棒陈宗廷，陈宗廷。第八棒，苏志杰。比赛结束，耶！为什么获胜？人是。本日狮龙战比赛精华。最后我们来看，还有机会在中信想要在下半季封王的话，可能性已经非常低了。这也就表示乐天想要打季后赛的可能性也几乎消失。怎样？知道这个节目多没料了吼？讲的东西就是这么的不准。好啊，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中职。所以在球季的尾声，卫权的战力会明显的下降，可能真的会成为其他几队战机进补的对象。中信想要在下半季封王的话，可能性已经非常低了。这也就表示乐天想要打季后赛的可能性也几乎消失。怎样？知道这个节目多没料了吼？讲的东西就是这么的不准。好啊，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中职嗨报，嗨报中职。这是一个每周更新，带你回顾目前中华职棒战况的节目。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请赶快订阅起来哦。这礼拜一样先感谢厂商大大的冠名赞助。
本期影片由气势麦总代理天杰科技赞助播出，相关的连结我放在影片说明栏，有需要的观众朋友可以去参考看看哦。上集海报发布的时候，原本以为下半季的战况应该已经大致底定了，统一的风暴魔术数字只剩下 M5， 跟第二名的中信兄弟也有四场的胜差，要翻盘的几率非常低，基本上总冠军战就是中信对上统一了。想不到上周统一的五场比赛，只在第一战惊险的击败了乐天，接下来的四战全败，现在跟第二名的中信兄弟只剩下两场胜差。这个礼拜统一还剩四场比赛，中信还有五场，魔术数字停留在 M3。如果统一这周自己没有打好，那真的有机会被中信给翻掉。统一上个礼拜出了什么问题呢？打击方面，长打稍微有点缺乏，五场比赛总共只击出了四支长打，几乎都只能靠着短程安打的串联来得分。如果以前几周统一强大的投手压制能力，那只靠短程安打的得分应该也足够了。可是统一上礼拜在后面三战防守上出现了很大的问题，三场比赛账面上就发生了六次守备失误，其中有五次发生在三垒防区，这些失误直接或间接的导致了球队的输球。统一现在的三垒防区像有毒一样，一直找不到一个适合的人。寄予厚望的新人林子豪整季下来的防守表现不理想，守备率连90%都不到，同时他的打击也没有发挥，尤其到了球季末段，他的状况越来越糟，九月之后的打击率只有20%，以他目前攻守两端的状况来看，甚至连个替补的三垒手都称不上。而另一个防守不佳的三垒手郭富林，他九月之后的打击状况也跟林子豪差不多，两个人的状况都完全不行。如果要论打击的话，近况超火烫的雷帝陈崇廷会是最适合的人选，但是他也在上周的比赛单场单局发生了两次失误，造成很严重的伤害。除了他们三个人之外，统一剩下能够守三垒的大概就只剩老将陈庸基了。陈庸基在九月下旬打完疫苗之后打击状况直线上升，本来看起来他应该是最适合守三垒的人选，可是十一月已经过了半个月了，陈庸基在这半个月里面仅仅只获得12个打席。在统一最近三垒跟一垒都出现状况的情况下，陈庸基只获得这样的出赛机会，真的是让人觉得有点奇怪，不知道是不是身体状况出了什么问题。我认为不论是接下来这周的升冠，又或者是即将到来的季后赛，陈庸基对于统一师来讲都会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如果陈崇廷持续火烫，也许可以考虑让陈庸基先发一垒，到了比赛后段再把陈庸基移防到三垒，这个时候呢吴杰瑞再上场去守一垒，这也许是一个可以考虑的调度方式。再来，我们看到最近把其他四队都当成进补对象的魏全龙，在王维忠、许若曦关机、赫雷拉、刚龙接连离队之后，魏全的战力竟然没有往下掉，现在还变成近况最好的一支球队，甚至比在抢下半季冠军的中信和统一都还要更好。在打线方面，天哥郭天信最近一周的打击率是.304 ，OPS Plus 是93，但是这样的成绩在魏全的先发打线里面几乎是最差的了。这样就可以知道魏全的打线近况有多可怕了，棒棒开花，可以说是无差别打线。其中我觉得特别值得提的就是功能性充足的吴东荣。吴东荣今年刚开季的时候虽然打得很差，不过我之前也提过了，他在五月之后的状况就已经回升到跟去年差不多了，加上今年他也证明自己不只可以守二垒，他在三游也都有相当不错的防守稳定性，他不是那种各个位置都守不好的假性工具人，而真的是教练团在调度上的一枚活棋，不论是在哪支球队他都会是非常好用的一个球员。现在由于赫雷拉的离队，三垒的位置空了出来，也让吴东荣获得了很多的上场机会，他上个礼拜单周打出了超过180的 OPS Plus， 最后这一周他应该也会持续先发。如果吴东荣能够持续缴出好表现，也许会牵动魏全明年的洋炮选择。那还是必须说魏全最近的整体表现令人印象深刻，如果只看最近这两周的比赛，会觉得魏全好像才是一支争冠球队。最近章原本的设定是2023年才要目标季后赛，可是以魏全的现况来看，只要等到明年王维忠、徐若曦归队，再加上魏全明年的洋将名额也还是比其他球队多一人，所以魏全明年是真的有机会挑战季后赛的。下一队呢，我们来看开始开箱新人的富邦悍将，他们把王以诚、董子恩、孔念恩这三个今年选秀2到4轮的球员全部拉上一军，并且也给了他们很多的出赛机会。其中今年选秀会的大冷门承德大王王以诚，在职棒生涯的第一个打席
就少输了右外野方向的全垒打。而第三轮选进来的董子恩，也在面对乐天桃园的比赛中，在第九局从乡长陈宇勋的手上敲出追平轰，展现出色的长打能力。而第四轮的孔令恩虽然尚未开轰，但是也有打出生涯首安了，成为联盟最年轻的首安球员。虽然他在防守跟跑垒上都有出现蛮大的错误，但是毕竟他才18岁嘛，不用强求太多，有的是时间让他慢慢练。富邦上个礼拜的新人开箱，真的让人有焕然一新的感觉，似乎也看到了一点未来的希望。另外，他们季中选秀的另一个新人，选秀状元江绍庆，上周也在他本季的关门战中，缴出了8局两安打无失分的完美表现，把他今年的防御率降到了 2.45， WHIP 也是非常出色的 1.02。本季12场的先发，有9场缴出了优质先发。我想江绍庆现在的表现已经有达到大家对他的期待，他现在完全就是一个强力羊头的水准。上周富邦还有一个亮点，就是去年选进来的郭俊麟终于在一军出赛了。虽然在用球数的控制之下，只投了 2.2 局就退场，但是球速还不错，能够投到144公里，也送出了5-4-3振。这周他预计会在周三面对统一狮的比赛先发，可以再来看一下他的状况。不过富邦这边呢，跟场上的球员表现比起来，他们场下的事件可能更吸引大家的关注。今天又传出了他们的教练团疑似发生的内斗事件。根据我录影当下所看到的消息，他们的投手教练布鲁斯好像有可能会离队，大家就再关注一下相关的消息吧。我觉得这可能比下半季到底谁拿冠军还要更有趣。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